Hello，大家好，这是我的第一支影片，请大家多多支持，谢谢，请敬请期待。第一次拍片有点紧张，请见谅。准备等我朋友上线，来看看新个转蛋，再继续找朋友。什么啊？终于找到了耶！第一支影片拿完决定对枪吧。进入正题，开始吧。要开始了。一开始我选枪，我选拿手的沙鹰配 UMP， 一贯先丢闪光弹，很容易闪到别人。战斗音乐，大炮枪，队友是来不及冲出去。这回合要好好加油。又闪到了，钓鱼。又炮枪太紧张了。最后一只由队友杀。追平。乱丢 ing。敌人选 N1887。会有助攻。我破冰。两枪点脚带捉。我打太急了。队友 K 绿赢下这局。
还是3道轮。被丢到导致时，只剩队友1v1。不自应战。这里松了。先导1，拉个补包。一直走位，靠着位赢下这局。来到我们的决胜局，那还被绝杀。闪光弹已准备就绪。你闪到QQ，可恶为死。补掉。他还是输了。这一局无论如何一定要拿下。2枪头带走，剩一只一头带走。赢喽，耶！完成绝杀。拜拜，下支影片见。订阅我，谢谢。